大家好，看我女儿现在站在这里。我儿舅哥他们两个躲猫猫，还有我女儿高兴呢。啊，我女儿高兴呢，哎呀，特别高兴。我老婆正在和她的朋友聊天，说明天让她朋友来我们家，因为明天还有几个人要过来我们家美容。热吗？我老婆非常热。现在这里还有30度的温度。我二舅哥的黄头发染得非常不错。等一下出去给我女儿买点葡萄，因为上一次给我女儿到医院去看眼睛，医生说我女儿要多吃葡萄。葡萄里面含有很多的这个营养。看我女儿高兴的。我老婆又从包里面翻出我和她结婚的时候的这个照片，这个是小壁虎，小壁虎那时候刚几个月。看我老婆的婚纱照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我当时穿了一套西装。我老婆开始吃饭了，她又饿了。看我女儿，在我二舅哥旁边。我女儿喜欢叫我二舅哥的名字。看我女儿还高兴呢。我老婆还说呢，米饭每天吃米饭，不改口不改样，因为没什么吃的。在巴基斯坦和咱们中国不一样，咱们中国可以吃个饺子啊、面条啊，或者吃个凉粉啊、粉皮啊这之类的都可以。但是巴基斯坦吃来吃去，除了就是手抓饭就是馕，没有其他吃的。我女儿正在和我老婆要吃的，看吃到嘴里面很高兴。这些东西我说是甜点，但是吃的又咸又甜，里面放有盐。巴基斯坦人最喜欢这样的口味儿。其实巴基斯坦人吃东西他们最喜欢放盐。吃西瓜，然后就是切成那个小片儿，在盘子里面，然后放点盐，撒到里面一搅拌，吃着又甜又咸，也不知道那是什么味道。包括吃这个番石榴，他们也是用刀切成一个小片儿一个小片儿的，直接撒点盐也吃了。苹果也是。我们家房东给我们再安装个水管，就是往上面那个水槽里面上水。以前我们是用这个管子往上抽水，然后房东过来看之后，房东说以后天冷了
给我们安装一个那个好一点的管子，往上面，这上面有一个水池子，看。今天我们房东来我们家，然后就是送管子，我还纳闷，我说送这些管子干什么？做什么用呢？然后我问房东，房东说，从下面往上抽水，抽到这个水槽子里面。这个房东还不错。因为我们洗澡洗衣服都是把水抽到这里面，然后放到这里面的水，因为这边经常断水。这个是安装水管的人，这两个是他的孩子，帮着他工作。其实他们做这些小工，yes， 他跟我说，他说不要碰到这个东西了，这个东西很烫。带着他的两个儿子，然后做这种工作，他们很久也接不到一次活，接到一次活也可以赚很多钱。刚刚房东又给了我们5000卢币，说等一下让我们把那5000卢币给他们手工费。所有的费用都是房东出的。看那上面那两只流浪猫，没人要。其实我们房东还不错。我们刚开始搬进来的时候，由于我们家这个线都是这种白色的，然后就是房东说线太细了，又给我们换了一个这种粗一点的线，就是这个黑色的线，给我们全部换了一遍。我们这个房东过2天就过来问我们有什么需要，然后就是让我们和他说，他会尽力的帮我们改善。我们房东说了，改善这些东西不为别的，就因为我是个中国人，所以我们房东说，中国和巴基斯坦是好朋友、好兄弟，只要有需要他就会。能做到，他就会立刻帮助我们。看，现在他们开始动工了，那边也开始了，在那边凿了一个洞。他们这边做的还不错，因为那个管子。他们已经量好了，我们往这边看一下。看，打通了，这个管子就是从这边往那边去，然后直接连接到那个水槽子里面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视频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